迪士尼公司交易代码为 DIS， 盘后股价上涨 0.54%， 报 114.39 美元。这家公司宣布受到 Frozen 冰雪奇缘电影和系列产品的提振，今年将提高股息 15%， 调整后每股收益从 1.25 美元上调至 1.32 美元。床上用品和家庭用品连锁店 Bed Bath & Beyond 的交易代码为 BBBY， 不及预期的财报结果呢，促使其盘后股价下跌 1.28 美元，跌幅为 2.59， 报 68.52 美元。该公司第一季度的每股营收 0.39 美元，低于预期的 0.01 美元。